大家好，我是迪恩，欢迎各位收听本期拜官野史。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回来。下面这个故事是来自微信网友贝利塔投稿，在故事中我们称呼他为贝贝。据贝贝说呢，他们家附近有一条铁路，这条铁路很宽很大，有6-7条车道。说这条铁路很邪乎，在2010年之前，这条铁路上每年都要死个10几个人。到了2010年之后，这边建了天桥，这件事情才慢慢的得以缓解了。住在这附近的居民都传说那条铁路会吃人，并且还有人说在那条铁路上看到过逝去者的亡魂。更夸张的是，还有人在晚上听到过铁路上传来的惨叫声。在10年之前呢，他们家这边比较落后，大部分的年轻人都出去打工了，像这种基础的建设也很落后。那个时候铁路上没有任何的防护，甚至连个拦着的铁丝网都没有。再加上他们如果要想去铁路对面的话，要绕很远的路。因为这些原因，导致附近的居民就喜欢去横穿铁路到达路对面。他们这边呢还有个早市儿，每天早上天刚蒙蒙亮，就有一些小商贩会到达这边。这些小商贩里面绝大部分的人也都会横穿这条火车道过来。贝贝他们小的时候读书呢，学校就在火车道的对面，他们当时也经常横穿这边。但自从他堂叔家的表哥死在了这条铁轨上，他们就再也没有从这儿横穿过。这条铁路上呢，有那种躲避列车的小台子，台子上大约能站个3-4个大人这么一个样子。平时他们如果走到这边赶巧了火车来了，他们就会在这个位置躲避火车。贝贝第一次在这儿遇到事情是他上小学的时候。有天他和表哥中午回家吃饭，在他们两个横穿铁路的时候，火车就来了。贝贝和他表哥就一起跑到那个避车台上去躲避火车。他们上去的时候，表哥有点害怕，就站在避车台最里面，而贝贝胆子相对要大一些，他呢就站在了靠前面一点的位置。可是不知道怎么回事，在火车马上要过来的时候，表哥一下就冲到了最前面，从避车台上跳下去了。表哥的这个举动，贝贝当时没有反应过来，他只是被吓了一跳。但是与此同时，火车也来了。贝贝这会儿也反应过来了，他呢被吓得浑身血都凉了，一直在那不停的发抖。他心里还在想说表哥肯定是没了。火车完全开过去之后，他的恐惧也达到了一个顶点。现在的他就已经被吓得双脚走不了路了，不知道怎么办好了。但是这个时候他就看到表哥从避车台下面镂空的位置缓缓地爬出来了。表哥满脸的惊慌，脸上还挂着泪珠，很明显表哥刚才被吓哭了。贝贝见表哥还是个整人，他内心的恐惧减弱了一些，心里也松了一口气，并且很生气地质问表哥刚才为什么要做那么危险的事情。表哥上了避车台之后，在上面缓了老半天，他就说刚才感觉有人在身后推他，并且那个力很大，他根本就抗拒不了。在他被推下避车台之后，他本身是躲不掉的，眼瞅着这个火车就撞过来了。但是这个时候自己身后也来了一股非常大的力量，把他往回拉。说这个力量也很大，他甚至连动都没动就被拉到了避车台下面，这才躲过这么一劫。那两个人回家之后，贝贝没有什么事儿，但是他表哥被吓得发烧，烧了好几天。这件事情呢，哥俩也如实的跟父母说了。当时家里人反正就是说让他们以后不准再走那边，他们俩从这儿开始也不敢从那儿走了。慢慢的时间就一直到了他们上初中的时候。他们的初中和小学也离得很近，他们哥俩呢还是在一个学校里上学，也不住校。在他们读初2那年，刚进入秋天的时候，有天他们下了晚自习回家。他们两个人当天在学校里玩什么东西，就耽误了一会儿时间，回去的时候就有点晚了。他们俩刚从教学楼里出来，天上就突然开始下雨了，下小雨。但是当他们两个人走到火车道这边的时候，这个雨就下大了，下得特别大。当时的天气也算不上冷，只能说是有点凉爽。然后这附近呢也没有什么可以躲雨的地方。他表哥就提议说如果按照以往的路线走回去，肯定会被淋成落汤鸡的，所以说不能这么走，得抄近路。如果这样走回去，第二天非得生病不行。贝贝呢，他是有点害怕，他想起来前几年发生的那个事儿来了，他就跟他表哥说以前的事儿怎么着，自己害怕不敢走。但是他表哥这个时候突然就像中了邪魔一样，就非得从这边走。然后呢，他表哥就不管他了，自顾自地往火车道的方向走。贝贝先是站在原地没敢动，没过一会儿，他表哥都快走到铁道边上了。
贝贝一看表哥都这样了，说那就走吧。主要是他自己一个人呢，不敢从以往回去的那条路上走，他害怕。但是这个时候他听到了火车的声音，此时他表哥就已经走到第3条火车道的位置了。贝贝听到这个声音之后，就大喊表哥的名字，想让他赶紧回来，或者是赶紧躲一下。但是表哥却站在来车的那条车道边上一动不动，根本就不理他。贝贝当时都急疯了，他边喊表哥的名字，边往表哥所在的位置跑，想过去拉他。以往呢，他们听到火车的声音到火车过来是需要一段时间的，但是这天不知道为什么，火车来得很快，眨眼的功夫就到跟前了。火车的前探照灯都照过来了，照在了表哥的身上。贝贝借着火车的灯光就看到在表哥的身上趴了好几个人，其中有一个小孩骑在他的脖子上，双手环抱着他的头，还有2个人，一人一边抓着表哥的手。贝贝当时看到这些人之后，在旁边愣了一下，但是整件事情发生的非常快，下一秒他表哥身边这2个人就把他领到火车道上去了。这个时间非常巧，他刚上去火车道，火车就来了，紧接着就听到砰的一声，他表哥被火车撞飞了。表哥的身体被火车撞飞之后，又重新落回到了铁轨上，然后又发生了碾压。也是因为这个，他就从来没有见过表哥的遗体，可能是他父母担心他看了之后会留下心理阴影。那因为表哥这件事呢，他们家和表哥家里也断绝了关系，当时闹得挺僵的。他表哥死后没多久，他表婶子的精神也开始变得不正常了，天天就在他上学放学的路上等着他，堵他，见了他就骂他，问他当天为什么死的那个人不是他。一直到了贝贝上高中住校之后，这个事儿才算是暂时解决了吧。他表婶子呢，从那个时候就换地方了，每天白天他都会去火车道那边坐着小声的哭，嘴里还小声的念叨着，说什么自己的儿子在这边，他想儿子了，过来看看。他们的这个铁道两边都是有人住的，有些还是2层的小楼。那有天晚上，他表婶子莫名其妙的就来了，过来之后就坐在平时白天他坐的那个位置上哭。但是他这次比白天的时候哭得可厉害，哭的声音特别大，并且非常的凄惨。附近的居民虽然没有见过他弄这么一出，但是他们都认识，也都知道他儿子在这儿没了，所以也就没太当回事儿，知道这个人精神不太好。在他表婶子每天坐着哭的这附近，其中的一家他们家的女儿刚结了婚，赶上这天正好是这个女儿回门子的日子。他们这儿呢，流行回门子这一天呢，姑爷跟着回来住一天。他们家的这个姑爷平时过来的时候也没有注意到过贝贝的表婶子，但是这天晚上闹的这个动静太大了，他呢就想看看怎么回事。这家的房子是个2层小楼，打开窗户就能看到表婶子平时坐的地方。这个姑爷先是打开窗户看了看，但是没太看清楚，毕竟是晚上。他呢就拿着这个手电筒照过去了，然后他就看到在这个表婶子身边的地上趴的全部都是人，并且这些人大部分都是不完整的，什么缺胳膊少腿的，没有脑袋的，一半的，反正什么样都有，都是这种。看到这一幕之后，这个姑爷吓得手一松，手电就掉到1楼了。然后他就看到这些囫囵个的人好像是发现了他，把身体转向他这边来了。他当时吓得窗户都没关，转身就跑到楼下去了。然后呢，就把这个事儿跟他媳妇儿家里人一说，他媳妇儿家里人也出去看了，但是什么都没有发现，在外面就只有贝贝的表婶子自己。他媳妇儿的家里人也清楚这边不怎么太平，但是也不能告诉他这个事儿，只能安慰他说看错了，怎么着怎么着的。这个姑爷当时被吓得脸色惨白，甚至连嘴唇都吓得泛白了。在当天晚上睡觉的时候，这个姑爷突然从床上跳下来了，他就站在床上不断的对着床边的位置骂。他媳妇儿问他说怎么了怎么了，他说他就看到刚才那些人过来找他了，现在院子里还有屋子里到处都是那些囫囵个的人。过了没一会儿，他家里的人都被他的声音给吵起来了。他媳妇儿的父母有经验呢，一看自己家姑爷就是招到什么东西了，他岳父就跑到附近的城隍庙去请人过来看这个事儿。来的人呢就说这个女婿看到了不该看的东西，那些东西再找他的麻烦，不过问题不大，这个好解决。请来的这个人也没有大张旗鼓的办什么法事，就只是在2楼的床边念了一段经文，还是站着念的，这个事儿就解决了。说当时直接就是立竿见影，瞬间就好了。这个女婿好了之后呢，对这个事情仔细的描述过，说当时在房间里这些人里面有一个小男孩，根据他的描述，这个小男孩就是贝贝的表哥。
那其实看到表哥的也不只是这个女婿，说在这件事情同一年暑假的时候，有天这附近的小孩在火车道旁边玩，他们这儿附近有那种小蜥蜴，说那个小蜥蜴也就是有小拇指那么大。这群小孩在当天就抓了一大堆这种小蜥蜴，然后用小绳子拴到火车道上拴一排，拴完之后他们就在旁边蹲着等火车来碾死他们。没过一会儿火车就来了，在这群小孩里面有一个叫硕硕的，火车头刚开过去的时候，硕硕的右手突然就抬起来了，大概45度这样，好像是有人领着他似的。这个硕硕直勾勾的就朝他们拴蜥蜴的这条火车道上去了。和他一起玩的这群小伙伴啊，开始以为硕硕要提前过去看，但是看了一会儿，他们就觉得这个事儿不对，硕硕有点不对头。这几个孩子发现不对之后，就快速跑过去想把硕硕给拽回来。硕硕当时走到火车道边上，弯下腰就要往火车底下钻。也得亏是那几个孩子啊，天天搁这附近跑得快，去了就给他拉住了。事后硕硕也和他一起玩的这群小伙伴说了怎么回事。据硕硕描述，他当天看到了一个哥哥，那个哥哥跟他说要领他去吃好吃的，去买玩具车。他呢也不知道自己是怎么搞的，迷迷糊糊就答应了。他就看到在自己的正前方出现了一个小卖部，这个哥哥就拉着他的手往小卖部的方向走。在他们马上要进去小卖部的时候，自己就被那群小伙伴给拉住了。而他眼前并没有什么小卖部，只有呼啸而过的火车。这件事情在当天晚上就在他们这边传开了，几乎每一家都知道了这个事儿。附近有些心细的居民就通过硕硕的描述分析出了那个所谓的哥哥就是贝贝他表哥。也是在这一年，铁路的两边建了钢丝网，在第二年的时候天桥就建好了。虽然这个天桥建好之后就再也没有人出过意外，但是晚上从天桥上路过的人还是会说，有火车经过的时候，他们隐约中能看到在火车道上有那种难以描述的黑影在朝天桥上看。下面这个事情呢，是来自网友浮水意投稿给咱们的，在故事中我们称呼他为小福。这件事情发生在今年年初1月份的时候，在小福放寒假回家的路上发生的。小福当天回家呢是坐的火车，他从火车站出来的时候大概是下午的6点多了，天就已经黑了。小福回来之前约了一辆车，这个车的司机他还认识，还挺熟的，是他父亲的同学，他得管人家叫叔，叫陈叔。在陈叔送他回去的路上，他就看到了有一群人站在路中间对着他们的车招手。当时陈叔还有点纳闷，说这条路上平时很少会有人走的，就只有附近逢集的时候才会有人走这条路。陈叔呢就有点不太想搭理他们，但是这几个人站在路中间，那没有办法，就只好把车停下了。陈叔降下车玻璃后问了一句，说什么事儿啊？拦车的一共有4个人，3个男的，1个女的。他们就说自己要去附近的一个村子，想搭个车。陈叔的车是个小面包，现在车上就只有他们俩。这4个人要去的那个村子呢，也正好顺路，陈叔就让他们上车了。这几个人也挺客气的，上车之后塞了300块钱给陈叔，顺带着还给坐在副驾驶的小福塞了200块。小福就觉得有点不好意思，但是人家说耽误了他回家，心里过意不去。再加上他回家之后呢，除了压岁钱也没有什么理由再要钱了，有点自己的小心思，这个钱他就留下了。小福呢拿了人家的钱也不好意思一言不发，他就和这些人里面的那个女孩有一句没一句的在聊天，说那个女孩说话比较腼腆，声音有点沙哑。剩下那3个男的却是不怎么愿意说话，就一直盯着那个女孩在看，好像是不愿意那个女孩跟小福有过多的交流一样。渐渐的那个女孩也就不说话了。从这边走呢，虽然说是近，但是有一段路比较难走，路上坑坑洼洼的，全是大大小小的炮弹坑，再加上他们这边属于北方，下了雪结了冰，车还有点打滑，所以就有点耽误时间。在这段时间里，那3个男的就有点着急了，一个劲的问陈叔说能不能快点，有点来不及了什么什么的。陈叔呢当时想的是这大冬天的晚上拉个活也不容易，再一个人家也不差钱，出手这么大方，上来就给了300块钱。他也有点害怕别人退单，就迅速通过了这边。在这段时间里，后排上那4个人的表情显得十分紧张，一直到了他们说要去的那个村子里面，那几个人的脸色才逐渐变得好看了一点。
到了他们要去的那个村子之后，那4个人其中的一个就指挥着陈叔怎么走怎么走，车子最后在一栋房子的大门口停下了。那4个人表现得特别着急，他们下了车之后急匆匆的就往院子里冲，连车门都没给关。送完那4个人，他们就回城了。小福呢，心里美滋滋的就回家了。你说这平白无故的被陌生人塞了200块钱，任谁遇到这个事儿心里都得挺美。回到家之后，他就跟父母说这个事情，说今天回来的时候遇到这个事儿什么什么的，在那儿炫耀。但当他把那200块钱掏出来之后，却发现这2张100元大钞变了。首先面值就变成了20万，做工还是那种特别粗糙的，并且还是和黄纸拼在一起的，直接就从人民银行变成了天地银行。小福和他家里人看到这个玩意儿，心里都毛毛愣愣的。他父亲当时就给陈叔打过去了一个电话，在电话里得知陈叔和小福的情况是一样的。陈叔现在是既生气又害怕。小福他们家里呢做了点小生意，有个陶瓷厂在附近，在当地多多少少有点小名气。那你说这个事儿哪能受得了这个气是吧？陈叔那边就更不用说了，你说这大晚上的辛辛苦苦跑车还收了冥币，他肯定是要去讨个说法回来的呀，是吧？两家人呢就约定第二天一早，他们一起去那个村子里找那家人要说法。但是等他们到了之后，那户人家的主人却说自己不知道，他家里也没有小福他们说的这几个人，在昨天晚上他家里也没有任何人来过。但是这家的主人说了一件事情，让他们都感觉到脊背发凉。他说他们这个地方是个养猪场，在昨天晚上他们养猪场里下了4个崽子，正好是3个公的1个母的。当时这个人还领着他们去看，这家的主人领着他们看完小猪之后，每一个人都出了一身冷汗，并且心里也都大概明白这件事是什么意思了。小福的父亲在第一时间联系了一位师傅，问这件事儿，问大不大，需不需要化解一下什么的。师傅呢说这个是小事儿，不用，说把钱拿到那些人上来的地方烧掉就可以了。师傅说的他们也照做了，后续也没有发生什么奇怪的事情。但小福说自己不知道是被吓到了还是心理作用，在经过这个事儿之后，他就一直觉得自己迷迷糊糊的，没有精神头，并且3天2头的感冒发烧。一直到过年那2天，他去他奶奶家里才好了一些。小福的爷爷是抗美援朝时期的老兵，不知道是不是跟这个也有点关系。反正寒假结束返校的时候，小福没有再去走那条路，而那位陈叔据说当时也是被吓得不轻，从那之后就再也没有去过那边。下面这个事情呢，是来自微信网友问号分享给咱们的。在故事中，我们称呼他为小桃。小桃一共给咱们投稿了4个故事，我呢选了2篇分享出来。咱们先讲这第一件事儿。第一件事儿是发生在小桃幼儿园时期的，那个时候她住在外婆家。外婆家是住在旧城区，旧城区的楼层普遍都不高，没有什么遮挡，平时的阳光还是蛮充足的。但是外婆家正对面的那户人家却令她感觉到有些阴冷。小桃小的时候总是生病，每次生病都是去医院里挂水，但是这个水越挂，她的体质就越差，着凉发烧的概率也变得很高。也是在这段时间里，她变得非常的敏感。她说外婆家对面这一户的2楼阳台上还有墙壁上有些地方有那种黑色的痕迹，她很不喜欢直视那家的房子，她很害怕房子的内部，总觉得有什么东西在里面游荡。只要是她一看向那个房子的内部，那些游荡的东西就会跟她对视。虽然这个房子是有人住的，但感觉起来却阴森无比。直到后来有一次，她在长辈的聊天中得知那栋房子里面死过好几个人。这栋房子在之前是一家人在里面住的，日子过得也挺好。这家的男的是修洗衣机的，他老婆在餐厅里当服务员，并且赚的钱比他还多。时间久了，男的心里就出现了问题，总觉得自己是个废物，自己没有用，成天胡思乱想的。他老婆察觉到他这个样子之后，也没有讽刺他，就安慰他说没事儿，怎么着怎么着的，这样之类的话。但是这些话并没有起到什么效果，他还是跟以前一样。后来他老婆就跟他说如果他心里真的是过不去这道坎儿，就换一份工作，搞不好还能找到赚大钱的门路了。但是有些话说者无心，听者有意，这个男的就感觉自己的老婆看不上他，
慢慢的，甚至他还以为自己的老婆在外面有人了。有天这个男的去他老婆工作的地方找他，看到了他老婆在跟客人讲话。其实这个事儿也正常的不能再正常了，但是到他眼里就变味了。他心里现在就变得更加的扭曲了，就找他老婆吵架。他老婆最后受不了，就和他离婚了。男的经过这个事儿之后受了很大的打击，也不工作了，每天就会喝得酩酊大醉。渐渐的这个人的精神就开始变得不正常了。后来有一天不知道怎么着的，这个男的在凌晨的时候拿刀砍死了自己的父母，然后又放了一把火把家里烧了。附近的邻居也帮忙打了119、120什么的。这个房子是保住了，但是他们一家3口都被烧成了炭。从这儿开始，他们家周围的邻居就说经常在半夜的时候会听到那个房子里面有人说话的声音。这栋房子后来翻修了一遍，这么多年也搬进去过几家人，但是这些人都住不长，并且搬进去的这些人无一例外都说在房子的墙上看到过有多出来的影子。在午夜的梦醒时分，他们还看到过一个满身鲜血的老头。小桃给咱们分享的这第一件事儿咱们就讲完了，咱们接着讲第二件。这第二件事儿是和他个人的体质有关系。小桃说自己体质差，但是从小又非常喜欢看这些灵异猎奇的东西。在小桃上3年级的时候，那段时间也不知道为什么，他总是喜欢把我想死或者是活着有什么意义这种话挂在嘴边。这些言辞给他妈妈吓得够呛，但是这些话他心里知道，就只是过嘴不过脑子，他脑子里是没有这个想法的。那个时候他只要是斜着眼睛看东西，或者本能察觉到有什么东西瞟一眼，有这种动作，他就能依稀看到一些不干净的东西，比如说人影一颗人头，囫囵个的人，蹲着不知道干什么的人，老是看到这种东西。不过这些东西往往都是一瞬间就消失掉了。那有天电信公司在他们小区搞活动，1等奖是个电视，他当时抱着侥幸的心理就去抽了一下，没想到真的抽中了。当时他们全家都开心的不得了，但是他的运势却随着这次中奖急剧的下滑。说最严重的时候，他玩剪刀石头布这种游戏都不带赢的。这种走霉运的情况一直到他6年级才慢慢的有了好转。在这段时间也是他最喜欢恐怖类的电影和小说的时期。他当时迷上了一部灵异小说，虽然现在看起来那本灵异小说不如叫小黄文更加贴切一些，不过在这本书的内容里面也确实讲了什么鬼胎、僵尸、冤死、符箓、鬼八楼、洋鬼什么的，丰富了不少知识。但是他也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的，只要是他全神贯注的看那本书的时候，他就会听到身边有呼吸的声音。开始的时候他以为是父母的，不过他仔细听了之后就发现这个方向不对。那时候他也没有多想，只是一味的把这个事儿往自己的身上想，一直都是以为自己太过专注了，然后导致出现了幻觉。在这个事情发生的时候，他也尝试过放下小说做其他的事情转移注意力，但是这种现象却仍然没有停止。这个声音只要是开始，一般要持续1个小时左右才消失。小桃说自己自从开始听到这个声音过了没多长时间，也不知道为什么他出现了一些自虐的行为。他说在自虐的过程中，他感觉到自己的内心很快乐，会笑出来。但是在这段时间里，他内心能意识到这个行为不正常，他也会从潜意识里克制自己自虐的这个冲动。这种情况一直持续到了他上小学5年级的时候，他实在是受不了了，也意识到可能是和那本灵异小说有关系，他就弃文了。小桃说从他弃文的那天开始，他的心理活动和情绪上确实逐渐发生了变化，那些症状没过多久全部都消失了。时间过了1年，他当时觉得自己又长大了1岁，觉得自己又行了，又把那个小说掏出来了风停了雨晴了，你又觉得你行了是吧？不过这次他每次看这个小说的时候都会很警惕，他一直在注意自己身边的变化。在刚开始看这个小说的前3天什么事都没有，但从第4天开始事情就开始变得不对了。那个呼吸的声音又开始了，而且这次很近，就在耳朵边上。他听到这个声音的时候，他父母正在隔壁的房间休息呢，还关了门。小桃说他当时自己很害怕，但是这个怕意呢，最终还是被困意给打败了，不知不觉他就睡着了。紧接着时间就到了6·1儿童节这天。这天傍晚他放学之后在电脑面前吃小零食，他就想着来点下饭的，
然后不信邪的又打开了那篇小说。他心里想的是晚上看可能会有事儿，但是现在还有阳光，还是白天，总不能白天也出事儿吧。结果他打开书，刚把眼睛放进去，在下一秒他突然就听到了楼梯栏杆震动的声音，就是有人一巴掌使劲拍在楼梯扶手上发出的那种嗡嗡的声音。但是这个声音他没有拍下来的那一声，没有前置动作。小桃当时被这个声音吓得愣了一下，他也不敢看小说了，零食也不敢吃了，只是坐在椅子上竖起耳朵仔细听。紧接着他就听到有人下楼的脚步声，说这个声音很缓慢，每几秒才会响那么一声。但是他家里现在一个人都没有，住在他楼上的哥哥现在出去读大学了，不在家，他妈妈出去买菜了，爸爸也不在家。小桃的心里一下就绷起来了，心里想着家里可能是进贼了。虽然他心里很害怕，但又不敢出去看，毕竟他当时也才是刚上6年级的小学生。小桃一边仔细地听着那个脚步声，他的心里就一边盘算着，他想趁着脚步声慢去把房间门锁上。但是这个想法刚在心中落下，那个下楼的脚步声突然就变快了，从几秒一步变成了跑下来的那种，并且这个脚步声很重，声音很大，踩的楼梯啪啪的响。他说自己当时听得特别清楚，这个脚步声跑到距离楼梯平台还有3、4个阶梯的时候，突然之间来了个大跳，砰的一声在他房间门口停下了，然后周围所有的声音全部都消失了，变得非常的寂静，令人恐惧的那种寂静。小桃被这一声吓得起了一身鸡皮疙瘩，他不敢乱动，也不敢回头，大气都不敢喘。他所坐的位置正好是和门口成对角这样，他背对着门口，说如果这个电脑屏幕是黑着的，他是可以通过反光看到门口的，但这天他很庆幸电脑是开着的。小桃就这样僵持了有半个多小时，门口依然是没有任何的声音，他也不敢动。在这个期间，他还有一种被重物压着的感觉，一直到他妈妈回来之后打开家里的门，他这种感觉一瞬间就消失了，他的身体也突然轻松了很多。他赶紧跑下楼去找他妈妈，但是没敢跟他妈妈说当天发生的事儿。但是过了没多久，他就开始发高烧，直接烧到了40度。他也是第一次烧到了这么危险的度数。他记得当天半夜的时候，他爸妈用酒精给他擦身体，擦完看温度降了，就回了自己的房间。印象里他是睡着了的，但是在这一天他出现了其他的视角，是面对着自己的正脸和侧脸2、3米的这么一个位置。为什么要这么说呢？因为在这个时候他的记忆就开始变得断断续续的了，一会儿在床尾坐着，一会儿在地上站着，一会儿又在书桌椅子上蹲着。在这个期间里，他还看到有一个黑色的人影在床边上站着，低着头看他。不过在这种状态下，他最后的一个记忆就是在椅子上坐着，脚底板抵着书桌边框的。然后他突然就觉得自己的身体不受掌控了，他做的所有的一切都是无意识的行为。但是这种情况没有持续多久，他的双眼一闪，视角就恢复到了他正在他爸爸怀里哭呢。他心里的潜意识就告诉自己不能接近床，尤其是刚才那个黑影站的位置，他本能的感觉到那边有什么东西。当天呢，小桃跟父母一起睡的，这本来家里人都说第二天就没事了，结果第二天小桃又把第一天所有的事情全部重复了一遍。只不过他说他这次有经验了，在他还可以控制自己身体的时候，他就强制自己往父母的房间走。可能是他边哭边走的原因，他父母也是很快的就发现了他，并且迅速安抚了他。到了第3天，他的烧就退了。这天白天的时候，他们家里来了一位风水师傅，并且还到他房间里看了。父母说是看房子格局的，但实际上小桃自己知道，这个就是他父母专门请来处理他身上的事儿的。因为他不知道对话的内容，风水先生具体说的什么他也不知道，但是从对话的态度上可以看出来问题不大，他呢就没有管。这件事过后大概有2年多的时间，小桃都没有再敢去接触与灵异相关的东西。小桃上了初中之后，他要考体育，由于经常训练，他的身体变得强壮了一些，后面就再也没有遇到过什么事儿。那以上呢就是咱们本期所有的内容，希望各位能够喜欢，也希望能得到各位的3连和关注。有需要投稿的朋友可以直接在后台找我，或者添加我简介里的联系方式进行投稿。再次感谢各位的收听，在下周的同一时间我们不见不散，拜拜。